哪来的撞巧货？你好。好主动。你这种不听话又霸道的男人最对我的胃口。打开记事本。人家是女孩子嘛，会累坏的了。打开计算器。我会的可不止这些，斧头什么的顶多算是开个胃，花样还多着呢。怎么样，喜欢吗？在吗？我就吃你这款，来聊聊吧，宝贝。你好。好主动。你这种不听话又霸道的男人最对我的胃口。再见。亲爱的，别这样嘛，绝对让你舍不得走。